阳光和花火一起闪亮，也亮不过我的梦想。大家好，我是魏晨。听到这首歌你会有很多的画面，那年夏天你做了什么，跟谁在一起，哪首歌我最喜欢，哪一场比赛我最感动。成都是我第二个故乡，也是梦想起航的地方。在差不多快要有十年的时间，很感谢，很享受跟大家一起成长的那种感觉。不管再过十年，再过一百年，也还是有像大家一样这样热爱音乐的朋友。这样的舞台就是为这样的人。想唱就唱，2013快乐男声，想唱就唱，成都，嗯。成都选秀之都，我来了。我来了，想唱就唱，听我的，加油加油！热爱音乐，我要完成我的音乐梦想。可能马上开始了，快乐男声，听我的。2013快乐中国血脉口香糖快乐男声来到第四站，选秀之都成都。全新的评委组合带来新的碰撞。希望能够在成都唱区看到未来的林志炫、萧敬腾。我并不需要看到你的完美，看到你的无可挑剔。你可以更加的嚣张，也可以更加的放肆。我一定要看到你的未来。在我这儿通过的唯一原因，一定是你的认真。成都，听你的。上万名男生逐梦而来，但依然只有十个晋级名额。这个舞台已经准备就绪，成都唱区十强诞生季即刻开始。哼，我不能皱眉啊，那个化妆的人说我皱眉，然后就会很囧。跟着你等那辆车，等谁下？我叫晨晨，今年18岁，来自江西南昌，现在就读于四川音乐学院。我在想我怎么出场啊。唰哈哈，唰哈。各位观众，各位评委老师好，我是095号晨晨。听到你声音我都身体都酥掉了嘞。就说国庆老师吧，不能说蔡老师很菜的样子。我觉得你的声音还是有一点点抖。城管老师就说，你凭什么说你自己是快乐男生呢？因为我也是高低眉呀，高低眉呀。有请0955号晨晨。三位评委老师好，我是095号晨晨，今年18岁，来自江西南昌。这条是内裤还外裤？这个有一点休闲风吧。那今天准备哪首歌曲？准备了那个方大同的《爱爱爱》。好，听你的。在哪里记载第一个桃花贼，谁在哪里点卖第一支紫玉钗？我在，我有一点听掌声去了。听掌声啊，这么你现在刚刚第一次上舞台，听了掌声，他们都会把你带走的，因为他们谁来都给掌声的。有点紧张。对对对，还是紧张哈，因为方大同的歌很不好唱。你要不要再唱另外一首歌给我们听呢？多想要找到一丝挣扎在你脸上，可是你美得冷得淡得像月亮。等着你的那辆车，等山一下，想醉你草草断了我们的过往。对不起，唱得很好，但你眉毛让我太有吃力感了。
你为什么要眉毛上下眉呢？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很纠结是不是？这首歌比较，这首歌本来我一直在听你唱的，但是为什么你眉毛那么抢戏呢？我帮你做个动作，你把刚刚的歌唱一遍好不好？可是你美的冷的淡的像月亮，等着你的那辆车登山一下，想随你草草断了我们的过往。好。对于我来讲啊，你唱歌很好，对，除了眉毛之外呢，那我送给你的呢是通过。谢谢老师。我其实听到你第二首歌我就觉得不错了，但是因为你第一首已经先唱了，所以两首平均下来我必须先给你一个离开，因为你不够了解自己。其实眉毛乱动那是小毛病啊，但今天就你整体的表现而言，我希望你继续加油继续学习，所以我给你的还是离开。好，谢谢老师。其实一个会唱歌又会动眉毛的男生不太多。谢谢老师。挺可惜的。你反悔一次吗？我可以吗？不是，因为好，我刚刚讲啊，第一首歌的话真的不能通过，对不对？对吗？第二首歌是真的不错，但答应我这条裤子烧掉它，以后再也不穿了。对，好吧，我让你通过，给你个待定。OK。所以晨晨最后啊，给你一个待定。我也不容易，我撒撒娇在桃子姐那儿，撒撒娇才能拿过来。我跟你说，大家严肃一点哦。好，请成都赛区的选手往里面走啊！请成都唱区的选手往里面走。有些选手个性张扬，而有些选手则。Hello， 大家好，我叫白举刚，今年19岁，来自四川江油，李白的故乡哟。我觉得我的优点就是阳光、积极。那好像90后都有哈、啊。我来太南的原因是因为，我想把我的歌唱给大家听，希望给更多处于我们这个年龄阶段的青年，让他们能够有奋斗的力量。Power of the music, just never give up。有请0313号白举纲。我叫白举纲，今年19岁，来自四川江油。我今天带来的歌曲是我自己原创的第一首歌，叫做《乘着破船回家》。为什么叫乘着破船？当时写这首歌的时候我很迷茫，然后为了鼓励我和我的好朋友写了这首歌，希望我们能够冲出这消极的态度，回到正点，积极向上，加油。所以回家的意思是带着还未碎的梦继续向前冲。哇，哎，19岁讲这句话还蛮老成的哦。对对对，一看的感觉非常好，已经是我喜欢的刚开始了，希望你唱得好一点。好的， okay, 谢谢。那接下来呢，听你的。在回家的路上，忘的梦想去哪了？哦，现在想想一直是煎熬，没有光照的路
自己也不怕低头，过去的坚持去哪了？哦，现在仍旧风吹就倒，走向对岸的海，无论自己有多疲劳。我乘着破旧的船，我在回家的路上，我载着你一起，不管有多艰难。我乘着破旧的船，我在回家的路上，时间还够用，不会在途中被淹没，哦，被淹没。Okay.乘着破船回家这首歌词呢，因为现在在我这里我看到了哈，以前的梦想去哪里了，现在想想也是煎熬。后面讲到如果被风吹倒要走到对面的海上，这些歌词刚好全是我的，我喜欢的那一卦，你明白了吗？你直击我的内心。但是我先告诉你一点啊，回家不是朝着梦想那个方向走，你带着破碎的现状要走回真实的自己，你这个状态这么的好，这么的干净，保持下去。好的，谢谢。唱腔也我也非常的喜欢，我从我这个角度里面当然先给你过。谢谢。刚刚坤哥说这个，其实他不只是回家，他应该是朝他梦想的方向走嘛。行是方向，走是目的，恍然一笑已在彼岸赏花，这是哎，我们是不是这样的推广，我送的广告费是清一下呢？好，下一次跟那个桃子姐一起去行走。好好好，但这首歌其实蛮动人的，我很欣赏，因为其实在流行乐界哦，唱得好不好到最后是其次，最终目标求的是什么？是这个人的精神能不能让我们觉得他能带领我们有不同的思考方向。所以我觉得才19岁的你其实对你的人生是挺有觉醒的，我觉得不错。所以这样的感觉我觉得是快乐男生所希望的一种形象，对吗？谢谢。所以我们一起乘着他的破船往前走吧。谢谢。谢谢我们三位。谢谢谢谢。恭喜白举纲晋级成功，斩获首个十强席位。耶，继续努力，不管怎么样，不管周围怎样发展，按照我自己的想法一直向前走。大家一定要加油，加油。2013男生学院成都唱区十强诞生季正在继续，在这些纷纷参战的男生们当中，90后成为最庞大的一个群体。大声一点啊，成都雄起，成都雄起，成都雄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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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成都雄起，雄起。还有雄起。陈奕迅吧。GD 林俊杰、周杰伦、王力宏、权志龙、宋祖英。第一次听他的歌的时候觉得特别优美，每天都听，觉得永远也听不够。小飞龙黄悠悠。 B-box Yeah, put your hands up。我叫杨家如，今年18岁。我是蔡文涛，今年20岁。我是01393号选手杨洋。好帅哦。评委老师好，所有现场的朋友们大家好，我的名字叫王德锦城。你跟同学吃饭见面的时候也会带胸花？胸毛不是，那不是胸毛好吗？好，听你的。苏玉佳The song of Shah, T.O.P.K. So message in the crowd, it might be boys dance. OK.
给你最后的疼爱是说放开，不要一张双人床中间隔着一片海。바람에시면통긴더파인운내시면다치你唱的真的挺奇怪的，所以是离开。我觉得你很有资格当我的伴奏，你的声音线条很好，我蛮喜欢的。洋洋待定。悄悄晚上桑，女儿美不美？美。女儿美不美？说什么王权富贵？皇上。哎，怎么了？我觉得这个人这么矫情。没关系，我去了他升你当贵人。啊，皇上请用茶。好的嘞。这样的唱法可能在现代流行乐里比较难找到一些歌曲，得先给你一个离开。所以我的决定也是离开。开心，好兴奋，耶耶耶！其实我是叫彭瑞的，我不叫 Kitty 哥。虽然说我有很多的外号，是因为我朋友太多了。然后我是一个原创歌手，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快乐男生。是什么？从小我就立志，一定要学会弹吉他。我手机的那个网，可不可以对着我想一想？你看我一眼，我会感觉世界更精彩。嚣张的样子让我好想把你喝一口。有请03665号彭瑞。各位老师准备好了没有？有没有感觉今天有点困？现在真正的 rocking girl 来到现场，有没有跟我早一早一起打抱？我哦我哦哦哦，我哦我哦哦哦。OK， 评委老师好，我叫彭瑞，然后我来自成都。为什么来到快乐男生？因为我喜欢摇滚乐，我想做我们中国的 pop rocker。然后今天我要唱一首自己写的歌曲，叫做 Hello Kitty。这首歌 Hello Kitty 在写什么？因为以前高中的时候，我会经常穿这件 Hello Kitty 的衣服，然后同学们就说：“你为什么每天都穿这件衣服？你为什么？为什么？”然后他们就叫我 Hello Kitty， 然后我就想 ，OK， 我就是喜欢穿这件衣服，我就要这样穿，然后我就写了首歌。好，听你的。你长得挺有创意，你活得很有勇气，你不在乎别人的怀疑，因为你所向无敌。他们都看不起你，他们都在笑话你，他们所说每一个问题都在证明了你的不幸。我是一个勇敢而坚强的，我是一个伟大又懦弱的，我是一个总被别人唾弃的，我是一个会让他们哭的。啦啦啦啦啦啦 ，Hello。啦啦啦啦啦 ，Kitty， 啦啦啦啦啦啦 ，Hey no hey no hey no hey no，I wanna join the Superman，I wanna finally be the superhero，I wanna fly fly my sky，I wanna happy happy every day， 啦啦啦啦啦啦 ，Hello， 啦啦啦啦啦啦 ，Kitty， 啦啦啦啦啦啦 ，Hey no hey no hey no。因为我就是 Hello Kitty， Hello Kitty， Hello、很好，你唱得不错，很真诚，很自然，外形传达的信息都是特别符合我们快乐男生的。哦，这个你知道吗？我觉得这首歌会感动我的是它的内容。 OK， 我是喜欢这一挂的。好了，我们三个一起下决定吧。好，一二三，通过，恭喜彭瑞直接晋级。I love you。
非常的开心，要感谢在场的各位工作人员，还有我的爸爸妈妈，还有我的兄弟，还有各位老师，还有各位。我以前是表演太多的人，到现在我就很希望成为像你这样很舒服的人。但是唱得一般吧。感谢那是你牵挂。再给你一个机会，通过。哇，谢谢。我这儿不行，离开。这首歌不合适您。你上来就开始牵谈你的故事，好像别的人没有故事一样。三位老师好。了解我的故事，就先唱歌呀！唱歌唱得这么好，先谈什么故事啊？当你真的没有，我只是我不想听你的故事。我很喜欢你的声音，其他的我不 care。舞台很舒服，在我这儿过，下次再跟我讲故事，我还是不听。OK， 过。你知道有一种自信是不自负吗？因为刚才那首歌太油了。从太美，尽管再卑微，也想尝粉身碎骨的滋味。太耍帅了。我再说两句多余的话，唱简单的歌。歌者不是一个只使用一个类型的方法的人，但是你唯一要使用的唯一方法就是你的真情实感，真的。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来。心若倦了，泪也干了。心若倦了，泪也干了。这份深情难舍难了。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我认为应该是这样的，你直接晋级。那现在呢，有一个问题呢，桃子姐说的那句话让我非常的关心，在帅哥界已经算唱得不错的了，但我就不太了解帅哥界是以什么为标准。确实。唱区十强诞生季正在继续，已有两位90后选手高调晋级，还有8个席位，下一个会是你吗？行过高山，会懂得天空的辽阔；走过荒野，会明白大地的厚重。即使没有欢呼与掌声，也不阻碍我表达内心的锋芒；即使没有理解与赞同，也不阻碍我表达真实的自己。别迷失梦想，无畏是否远大，坚持自我，洒脱向前。因为我是快乐男生。2013快乐男生，10年行走，想唱就唱，听我的。明晚10点，2013男生学院北京唱区十强诞生季。快乐男生顶级合作伙伴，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男生学院现在继续。2013男生学院成都唱区十强诞生季正在继续，十强席位已占据2席，还剩8个晋级名额，
有请0319号叶前缘。而就在此时，舞台上却刮来一阵忧郁的风。介绍你今年几岁？我今年25岁，我是一名货车司机。哦，那你是一位怎样的货车司机呢？拿货的货车司机。我的意思是说，是一个什么样的？就是常玩的那种。啊，就是我说什么样个性的货车司机？其实我没什么个性。那请问你为什么要来到快乐男生的舞台呢？我就喜欢唱歌。我看你表情非常凝重以及悲苦，你今天会带来什么歌曲？我想带来一点嗨一点的眉飞色舞。听你的。我想对全世界所有的人都说，货车司机也可以唱歌，货车司机也可以唱歌。来点呐喊声好吗？有张学友的 feel。 爱的是非对错已太多，来到眉飞色舞的场合，混合他的冲动他的寂寞，不计较后果。你有100万个有骆驼，快说吧说吧，一口最赤裸，事后爱不爱我理不理我，关系这结果。你说我要结果，中间不必停留。你说我要一转头再来过。叶同学，你原来玩了一招，之前严肃，后面要眉飞色舞，拉开张力，是不是？我的性格就属于那种我很不自信，但是上了舞台，我就想把生活中的那种不自信带到舞台上自信。同学，我就希望你真的开心起来。我。要用你的方式给你一个离开。心情很失落，现实就这样，唱得好的晋级，唱得不好的淘汰。我要做一个勇敢的卡车司机歌手，一个快乐的歌手。多样的少数民族选手登场，为男生学院成都唱区增添了不一样的色彩。他们能否成功晋级呢？哎，那边还没下去，两边还没有下。等等，这个你既然来自西藏要看这本书，突然就走到了西藏，知道吗？自己去买哦，很难买到。听你的，听你的，听你的。我是一只流浪在水泥森林的狗，每天都在寻找着自己爱的骨头。这个怎么设定呢？他们看不到你的优点，我看到了。同学，最后结果是晋级失败。啊哈拉江塞哟，拉国莫江塞哟江塞，哦嘛莫嘛这江塞哟江塞。对于我来讲，藏族的朋友唱歌是非常的好听的。你的运气应该是扎西德勒。啦啦嘞，我们是九宁部落。嘿妹妹。嘿妹妹，嘿妹妹，
然后我们是来自四川小凉山的90后彝族小伙，我们这个组合成立刚刚有1个多月的样子，三天两头会聚在一起排个练，有感觉就排，没感觉就玩，全部都用凭感觉去弄，自己也挺认真的。其实以前就是在店上面会看到快乐男声，但是我们就是不知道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所以我们这次刚好有这个机会，我们就是过来试试。有请01570号90部落。怎么个呢？怎么个呢？朋友老师好，怎么？我们是90部落，来自四川小凉山的彝族组合。我们知道陶老师特别喜欢打牌啊，自摸什么意思？就是吉祥如意。哦，吉祥如意。哎，你自摸了就是吉祥如意了嘛？对、啊，你肯定如意了。太好了，那为什么来参加快乐男生？想锻炼自己吧。哇，你叫什么名字啊？染了目前。染个目前，你头发好多耶。对。有戴假发要拿下来啊。你们带来什么歌曲？我们带来一首原生态的歌曲，叫《嘿，妹妹》。好，听你们的。嘿，妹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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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潜藏在我的心中飞翔。嘿，妹妹。会不会随风摇摇晃晃？嘿，妹妹，一上路就在我的路上。嘿，妹妹，我为你抱了许多幻想。嘿，妹妹，嘿，哦嘿，哦嘿，哦嘿。哇，好让人惊讶。对啊，我觉得他们比歌坛很多的组合和声都好。你们的贝斯是谁？贝斯最低的，最低的那个。我们其实都没怎么分配，因为我们是没有经过专业的，所以我们自己靠着感觉，有时候需要低的就低，需要高的就高，谁行就谁上。人家死活了。哇，那个戴假发的。你已经有专业水准了。那这两个我分不清楚谁第一，说刚刚你告诉我的是轮流的，如果真是这样，那真是太恐怖了。这个你们去美国去英国，我觉得都可以进入决赛。和声的完美是非常难得的，但今天你们我觉得几乎完美的做到了。但是我更希望你们有没有更地道的普通话的歌。火车上准备了一首 Nobody。Nobody。 好，听你们的。 OK， 谢谢。 I want nobody, nobody but you. I want nobody, nobody but you. 不管谁先伤害谁，我只需要你安慰。 I want nobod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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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body。不管谁先伤害谁，我只需要你安慰。 I want nobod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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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body。 谢谢谢谢，真是 nobody。 你们当下这一刻表现得非常好，紧接着如果越来越好的是不要流失掉现在的这样一个感受，我只是未雨绸缪的提醒。 OK，我们都听了啊，我不晓得大家的决定是什么，要三位老师一起按好吗？我们一起来吧。一、OK、二、三，通过。Oh,
恭喜来自彝族的原生态组合九零部落成为第三个晋级成都十强的选手，至此十强名额还剩七个。随风奔跑，自由是方向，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把浩瀚的海洋。为了参加快乐男生，我准备了五年，在大学里是老师同学们心中的歌神。歌神想唱就唱，我最闪亮，我觉得我的歌声是舞台上最嗨的，最嗨的。我参加快乐男生的目的呢只有一个，征服所有的人，征服所有的人，征服所有的人。勇敢的少年，我要进全国十强，创造奇迹。好，听你的，来。我要腾涛就跟着一起来，没有什么阻挡着未来。彼岸的爱，就你和我的爱，没有什么阻挡着未来。站的朋友，这里把掌拍起来。三位评委，跟我一起嗨好吗？准备的非常不充分呢、啊，同学，你要不要先回去再练一练，明天再来呢？明天再来？他正在考虑呢。看你的资料上面写的是飞得更高。我熟悉的是汪峰唱的飞得，你是唱的是谁唱的飞得更高？飞老师，我准备好了，你们可以开始了吗？一起创造奇迹。热泪担在金龙汇聚起一排感受，站在楼上压黑再多阳光的观众。 Welcome to my twin brother, Welcome to my twin brother。 随风奔跑，自由是方向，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唱着，夜不再等候，放手不再要走，夜街穿插左右，令我依依恋恋，痛痛快快，只可醉了酒。大雨落在七彩如流，两肩似筋斗，神醉这上七彩如流的山水马路。你们双胞胎的个性很像是吗？都很嗨，都很嗨，所以爸妈特别头痛。哎，也 very happy。 啊，嗯，怎么说呢，我倒觉得他们有点像谐星的感觉，就是好像很搞笑的感觉，然后确实带给我们很多的欢乐。嗯，真实的自己。什么呀？真实的自己。真实的自己非常好，我很喜欢你这句话。OK， 我们生活中都是这样，都是这样的。那你们觉得我们会让你们过关吗？会的，他们说了算。你知道那个真实的桃子姐是什么人吗？就是你们说会的时候，她说我偏不。下一次我们会以组合的形式参加快乐男生。在少年们创造奇迹的空档，评委陈坤有话要对现场的观众交代。现场的同学们，你们要非常小心，你们如果上来一个人，你们都是同样的一个欢呼声的话，有可能我们也不知道你们到底喜欢谁，是吧？要有分层次啊，分个层次啊。我是魏一宁，来自东北的小伙子。我这次来最不想让失望的人就是我自己。其实还有更多人，我爸、我妈，他们。七名高飞，七名有谁？欢迎你，加油！我们邻居也有他的小粉丝。帅不帅？帅！不能直视，不能直视。之前我有参加过2010年的快男。运气很好，走到了后半段，但是因为一些家庭情况，我自己退赛了。女孩子意思应该是因为我回去的，她挺懂事，我也干，所以今天我跟她说了，我不论怎么样，我是爸的支持，放心。一、二、三，加油！好，我们前进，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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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次准备好，很有信心。
一定要坚持走到最后，发挥最大的努力。有请01317号魏依宁。评委老师好，我叫魏依宁，22岁。首先，先站在这里，我得先对这个舞台说，快男我又回来了。因为10年的快男我有参加，而且很荣幸那时候被选到8090的候选人。但是因为家里的一些情况，没办法，我只能回家，那个时候必须陪我爸爸。所以现在我要继续完成我的梦想。魏依宁，重新站在这个舞台的心情是什么？我依然很紧张，但是我紧张不是我害怕，只是说有种心情，继续完成之前打断了的梦想，这是我唯一紧张的原因。准备什么歌？说了再见，但我不想再见。好，听你的，加油。天亮了，雨下了，你走了，清楚了，我爱的遗失了，落叶飘在湖面上睡着了，想要放放不掉，泪在飘，你看看你看看不到，我假装过去不重要，却发现自己办不到，说了再见才发现再也见不到，我不能就这样失去你的微笑，口红戴在桌角，而你我找不到，再次拥抱一分一秒都好。谢谢。周杰伦的歌其实都不太好唱，刚刚听到一开始的时候你歌声不太稳，我有点替你担心，想不到进入副歌高潮之后你就渐入佳境，我觉得好像看到那个云开了，有一道光射下来了，而且不但是感情上，技巧上也让我觉得你在帅哥界也算是非常有实力哦。到底你今天能不能晋级？我这个人呢，也是不太听别人意见的。先听听两位老师的看法好吗？依宁，我能感受到你为这个中段的梦想你是付出了很多，你是一个有着未来培养潜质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快乐男生。谢谢蔡老师。原则上呢，如果是你真的对自己充满了信心，你前面那一大段的话都不应该先说。确实如刚才桃子姐说的，唱歌唱到后面副歌部分，我认为很有态度，气息要再加强练习。OK， 那既然这样的话，我们一起吧。好，1、2、3，鹏哥。坚持的魏依宁再次起航，踏上追随音乐的路，恭喜他成为成都第4个晋级的选手。我们的口号是亲民高飞，亲民有谁，嗨大家好，大家好，唱得很好，唱简单的歌，不要太油的东西，好吗？
音这件事情。为什么我想说的话你都说得这么清楚呢？那是因为我读了这本书啊。好了，的结果是晋级失败。哎，这不是应该我来报的吗？下一个，还一个给我。晋级失败，谢谢你的表演。哎，这是我来公布的。好，你说。同学，最后结果是晋级失败。别抢他的啊！别抢啊！好，我还你，全还你。继续。下一位。成都唱区十强诞生季还剩下六个名额，接下来的选手会有怎样的精彩表现呢？不选影帝，不选歌王，下一个超级偶像的话，我觉得我是完全 OK 啦。歌声怎么样 ？Beautiful。Beautiful。就会决定我下一步。下节更精彩。价格男生顶级合作伙伴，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男生学院现在继续。2013男生学院成都唱区十强诞生季正在继续，十强席位还剩六个，谁将获得下一个晋级名额呢？我叫宁桓宇，今年19岁。我今年最大的目标就是能发一张自己的专辑，就是自己的原创专辑。好亲爱的，你是否也在等着那一天？可能是因为我高考是以全国第一的专业成绩考入的川音，所以大学的同学就会觉得我可能比较的高傲。但是我对音乐的是抱有一种谦虚的态度，我希望我今天能够正常发挥，发挥出自己平时的水平就够了。宁桓宇这个人吧，比较敏感，比较在意大家对他在专业上的看法，然后但是听了大家的建议呢，他会因此而很专注的去改掉他那些缺点。我有信心，有能力去应付之后的比赛。用我的钢琴来征服三位评委老师。有请04108号宁桓宇。三位老师好，我叫宁桓宇，来自四川音乐学院的一名大一的学生。然后平时在学校，老师同学对我的专业评价很高。所以在学校里，老师和同学都怎么夸你啊？就是。比如说每次的演出，学校的晚会，然后都会叫我去唱歌，就是弹唱，然后反应都会比较好。我今天带来的曲目是李泉的《走钢索的人》。那好，加油，我们听你的。好，谢了。走钢索的人不害怕牺牲，只求你一句爱我，往前是解脱，后退是自由，我应不应该回头？风吹动我双眼，我看不清楚，我平衡不了躲在我心里的苦。我要给你幸福，你们不在乎，你爱不爱我会决定我下一步。
韩宇，我非常爱你的演唱，你的琴声，你的歌声，我觉得刚才完完全全融为一体。这是我今天在成都唱区，你是一个让我真的为之一振，感到一种真正的一种魅力的一个选手。谢老师。嗯，那我对韩宇有一个意见哦，其实你讲话的时候很谦虚，但你唱歌的时候就有一种小小的、小小的哦，让人讨厌的骄傲，就是会有些表情有点 over 了一点点，因为其实我想在舞台上表演，每一个细节都要注意嘛，因为就会决定我下一步，然后你就会痛很久。哇，前世就是会 too much， 你知道 over 掉，然后会打断我们对你聆听的节奏跟表演。但是话又说回来，刚刚蔡老师说你已经很专业了，很有水准。你应该被同学孤立吧？你怎么知道？我怎么知道？你上来的时候说的话题，每一句谦虚那种话题，都是自己催眠自己的。你不是真的谦虚。虽然这个话题有点严肃，因为我看到你这么好的苗子，我说两句。你首先选的是那个走钢索的，你知道李泉是一个在音乐上面的一个贵族，选这首歌的人要有很清高的自我认识，并且要非常专业的演唱能力和浪漫的情怀，并且技术。你选择这么好的一首歌来做，我不认为你做得非常好。这个是什么呢？就每一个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因为你外表也让人喜欢，唱的也不差，专业不错，唯一要收敛的就是你本身要安静，真正的谦虚。我非常支持桃子姐那个状态。我送给你的是，因为太优秀了，我送给你的是离开。好，谢谢老师。因为可能这一次送给你的这个过程会再让你思考一个问题，是怎么样真正内心骄傲，而不是表现出来。因为不是不仅仅这个舞台，我希望像你这么好的苗子各个方面你都更好。你可能恨我，但这一刻我送给你的是我真心希望你好的一个礼物，也希望你非常骄傲地接受。虽然我的表情有点严肃，但是我真的喜欢你，但是各个方面要达到我喜欢那个 level， 你还要努力。谢谢陈红老师。当然不用说，我对你刚才的评语已经证明了我的这个手会放在那里，当然是通过。是，我刚刚讲了，你在很多方面都有专业水准了，给你一个通过。谢谢陶老师。所以韩宇，你的最后的结果是待定，加油啊！好，加油。其实我觉得他说的挺对的，他刚刚说他说我可能会恨他，就是我一点也恨，我觉得他真的说的挺对的。继续加油，努力呗。我很喜欢刚才那个孩子，但是呢，就是太顺了，太爽了，所以一定要吓他。他可能有走想走下去，是吗？我跟你讲，他有一个问题是什么的？其实他对于他就是在耍技巧，但是他却丧失了音乐的连贯性。其实他刚刚的编排并不好，会打断听觉。是的。我的职业是什么 ？A 选项，我是一名很会唱歌的歌手。B 选项，我是一名很会演员的演员。C 选项，我是一名主持人。你们猜一猜我的职业到底是什么呢？错了，我是 D 选项，我是一名幼儿老师。这次快男那个不选影帝不选歌王，选下一个超级偶像的话，我觉得我是完全 OK 啦。哎，你的头发。
里面有一座山吗？山吗？它就是青藏高原。你的朋友都说你的歌声怎么样 ？Beautiful。Beautiful。开始喽。就分开，我把这幢的楼都都要下来。我想我是学不来，我怪我听不见。你会有很多口水的声音，也许是水喝太多了。大家一起来好不好？不要这么容易去放弃，就像我说的，追不了的梦想换个梦不就得了？我自己的人生，谢谢叔叔。我都说我是全方位发展了。你刚刚转的那一下，确实东南西北都有了。不怕跌倒，自信很重要。我们都是这样长，有点过于稚嫩了一点哦，感觉好像5岁哎。我看见一座座山，一座座山泉。接下来要登场的是这位吹着气球的李扬州。此时他还不知道自己将引起评委之间最激烈的一场争议，而争议的焦点到底是什么呢？有请01276号选手李扬州。李扬州，为什么刚刚吹气球现在要收起来？因为比较紧张，所以说我就等等，你现在不要开始表演，用自己的声音说好不好？就我自己声音就这样的，一直都这样的。今年几岁了？今年22。声音就一直是这样？对，没有经过变声器。没有变过啊。李扬州，不要把它当成你的障碍 ，OK？ 如果你可以的话，就用你现在没有变声的声音，真诚的把你想唱的歌，在这个舞台上呈现给我们。所以你唱什么？我唱一首 Amy Winehouse 的 You're Not No Good。 OK， 舞台是你的，听你的。Meet you downstairs in the bar and heart. You rolled up sleeve and your scar t-shirt. You say why did you do with him today? And she left me out like I was takeaway. Cause you're my fellow, my guy.Hand me your style and fly by the time。 现在你有珍惜一次机会，用中文的方式好吗？认真的唱歌给我们听，征服所有人。每个人都期待下次遇到真爱，才放弃的比珍惜还快。每个人都期待早点找到真爱，只可惜我们都一直等。我问你，你喜欢你现在这样的声音吗？我觉得还好。但是想不想有一天你的声音也会像陈坤这样的声音呢？不，这个态度我不接受。我觉得现在用你现在这个方式，但是可以依然用这个声音唱出最好听的歌曲。发生什么就接受，便坦然接受。但是你必定是一个男人，是一个男子汉。其实你的声音可以自行来变，就简单的办法，把自己最爱唱的歌使劲地唱。把自己嗓子唱哑了，你不信用1个月、2个月、3个月的时间，也许他的声音真的会变的，你觉得呢？会不会？这个地方我跟那个蔡国庆哥哥相反态度，我不建议你花时间在改变你的嗓音上面，因为这个不要人力去改变，骄傲面对他，接受他，并且用心去唱歌，不要自己看不起自己的声音，因为不是你可以决定的。我觉得你那气球借我吹一下好吧，我好紧张。因为怎么说呢，除了本身的独特，基本功还是要练一下，所以我给你一个离开。我也是给你离开，但是加油好吗？我要送你一个通过，原则上是不是因为你的原因，你是天生是这个声音，我建议你现在这个声音不要改变它，也就是说我的建议加上桃子姐的建议，完成你成为一个歌手的可能性。其实我觉得可惜是在你唱歌唱得不好，但是我送你通过，加油啊！不要自己看不起自己的声音，因为不是你可以决定的。通过。好，李扬州的结果是晋级失败，谢谢你。
谢谢老师。并没有办法，因为他必须要接受现状。是，但是他的唱功还是不够成熟，无影的态度不够成熟。他们都很关心我，谢谢他们给我的建议，我会一直努力唱下去，做我自己。对于上台的每一位选手，评委们都会认真负责地给出自己的点评和见解，也许观点不一，但是目的都是为了让选手变得更加优秀。而接下来登场的这位选手，他是否足够优秀呢？我叫赖云涛，来自重庆永川，从部队里面退役回来，我特别想把这个梦想实现了。如果不来的话，我就感觉到我的心里面就好像有个疙瘩似的，就感觉一直解不开。准备好了，有请02859号赖云涛。沈坤老师好，桃子姐姐好，首长好。哇，叫我战友好。首长你好。你好，你是不是第一次参加这样大型的比赛？是。是不是爱唱歌？是。是不是很紧张？是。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现在听你的。是。当你的牵手搭上他的肩膀，我也会回过头泪流两行。也许我们的路不是同一方向，我仍衷心祝福你姑娘。当我脱下这身军装，不愿你每多等我些时光。谢谢云涛。想说今天看到我们的赖云涛，一个19岁的一个年轻的战士，我会说在快乐男生的舞台上，真正的帅哥是军中帅哥。啊，军中帅哥是你是我，冷峻的脸庞，热血的性格。啊，军中帅哥有你有我，虽然战士无缘和爱情牵手，仍告诉祖国，我们时刻准备着。你是个好兵，但是如果说从声乐的角度，从你真正的演唱的水平来讲，那还是有很大的距离，所以我给你的结论是离开。是。加油。多可爱，一个一个接下来登场的是来自重庆的李文豪。You tell me not just already, didn't think I'd turn around and say hey, I say it's too late to apologize. Sometimes it's much, yeah, sometimes it is. 李文豪以他足够优秀的演唱实力获得了三位评委的一致好评，晋级成功。至此，成都唱区已有5位选手成功晋级，10强席位还剩5个，下一节更精彩，敬请期待。Ladies and gentlemen, I'm a beatboxer and a singer. 给你们带来份小礼物。哎呦，摔啦！葫芦娃，葫芦娃。你的人生定位一定要想清楚。那那那那那哇哇，我也能把腿抬那么高。行过高山，会懂得天空的辽阔，走过荒野，会明白大地的厚重。即使没有欢呼与掌声，也不阻碍我表达内心的锋芒。即使没有理解与赞同，也不阻碍我表达真实的自己。别迷失梦想，无畏是否远大，坚持自我，洒脱向前。因为我是快乐男生。2013快乐男生，10年行走，想唱就唱，听我的。
明晚十点，2013男生学院北京厂区十强诞生季，亚洲男生顶级合作伙伴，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男生学院现在继续，亚洲男生顶级合作伙伴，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男生们夸张的表现让评委们大开眼界，喝杯茶歇一歇，更奇妙的还在后面等着呢。我这边是双管齐下的。你们要吃鸡蛋吗？就是你的必备的营养早餐。我只是爱吃鸡蛋。我叫姚绍伟。 Ladies and gentlemen, I'm a beatboxer and a singer。我有一个外号叫小鸡蛋。是一两个人都叫小鸡蛋的话，那不是很多人都会可以叫小鸡蛋吗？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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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葫芦娃葫芦娃，一根藤上许多花。你的人生定位一定要想清楚，因为你好冲突哦。 Ladies and gentlemen,I'm a beatboxer and a singer。 现在呢，我 beatbox 的话可以一个人同时发出五种声音。评委老师们辛苦了，我给你们带来一份小礼物。谢谢，画了一个大白菜。画了一个什么？月亮。哎呦，摔了。对，摔了。他画了个桃子在上面。你说不定也是一样，想要爱却害怕遗憾，你说不定也很希望我可以比你勇敢，躺在星空下的草地上，心事全都摊开，天星星张大眼睛盯着我。整段帮我剪掉啊，算是我演艺人生一个很业余的表演。小鸡蛋很棒，我也很喜欢。其实我喜欢的是跟你同台的另外一个女生啦。我也喜欢。对对对，那所以呢，你要好好的加油。在所有目光都集中在这些青春少年上的时候，一个选手以三十而立的年纪来到了这个地方。我叫黄思桃，四川自贡市的。我家的房子，我外婆，我老妈，这个女人不认识，不知道是谁。你哪里？我呢是一名在大排档卖唱的歌手。后面怎么说？其实呢，我并不是一开始就是一个流浪歌手，帮别人打工的时候就边哼边做工，然后那些人就给了我50块钱。后来就觉得这唱歌还不错，还能挣钱，就这样。其实唱歌对于我来说不只是爱好，更是我的生存工具。请02089号彭思桃。我叫彭思桃，今年31岁，我来自四川的自贡市，目前是一名在大排档卖唱的歌手。我来快男的目的呢非常简单，就是想让更多的人认识我，我能够挣更多的钱去改善我家庭的目前的现况。因为我现在刚有了孩子，我希望我的老婆和我的孩子，我们的一家人能够过上更幸福的生活。好诚实。今天准备什么歌曲？一首可能大家都不是太熟的一首歌，这首歌的名字叫《老了》。听你的。谢谢。
老了，真的感觉老了，一切都变化太大，再不说那些狂话。老了，纯真的心灵老了，不过仅仅二十几岁吧，却真的感觉老了。老了，开始有了太多牵挂，开始习惯虚假，开始装得不再那么傻。老了，开始渴望有一个家，渴望有个女人，有个孩子叫我爸爸。我真的老了，我已付出太多代价，梦想离我越来越远，我却根本留不住家。我真的老了吗？看到大家我好害怕，已经习惯了别人背后骂特殊的话。妈妈，妈妈，妈妈，老了。谢谢。我特别欣赏你的感情。刚刚其实这首歌，你如果是一个唱片歌手，你在录音室这都一次过，没有，我觉得没有任何瑕疵。谢谢老师。我想问问你在大排档唱了多久了？18年。十八年。是的。那你还记得你第一次在大排档唱歌的时候是几岁啊？那个时候我非常小，在一个大排档帮别人洗碗，就在洗碗的时候自己就在那儿唱，然后别人吃宵夜的那些客人就觉得我唱得不错，小朋友你过来可不可以跟我们唱一首歌，然后我跟他们唱了一首，我还记得是那个时候唱的那首歌叫什么名字，忘情水。在你的歌声中我感受到一种力量，这种力量我觉得是应该给你加油的。唱了这么多年的歌还不油，还有心里的感受，让我非常的尊重。谢谢老师。我们在这里一起按铃吧。我们的决定是通过。通过，恭喜陈洁静。谢谢。三月的烟雨没什么对他说的，就是希望他别大伯骄傲就行了。你一手拿着苹果，一手拿着命运，在寻找你自己的香。窗外的人们匆匆忙忙，把眼光丢在潮湿的路上，你的舞步划过空空的房间里，时光就变成了烟。
唱的路啦，都是三郎唱的 ，Kiss my baby， 一万里千里唱的，你是 all side day by day。哇！呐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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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果然是学武道。哇！我也能把腿抬那么高。只有脚开始抬。展示的仅仅是这样的一个水平，我认为是不够的。你一定不能让你的舞蹈抢了你的歌，明天再来。OK。我的名字叫段新瑞，我是来自音乐教育学院音乐舞蹈专业的一名在读学生。在舞台上我是一个非常自我然后非常性感的一个人。我觉得今年快男成都唱区我最大的对手是段新瑞。为什么是他呢？因为每次都是他进了我没进，所以我这次要干掉他。我叫吴杨楚，然后今年19岁。对，我觉得我就是下一代的明星。虽然有点不好意思，可是我的想法很简单。第一，他我觉得唱歌唱得很好。第二呢，他就是他也喜欢跳舞。我觉得我是时候来和高手切磋一下。坚持了那么多年了，觉得是时候该给自己一个交代。没有，然后是十号，我16，我在中间。One, two, bring the action. 老师好，我是来自四川成都的街舞老师，我叫吴杨楚，今年19岁。我叫段新瑞，今年20岁，然后是一名学舞蹈和音乐的学生。听你的，听你的，听你的。聚光灯围绕着我打出一道发热光芒，一道的发热光芒，跟着节奏发烫，舞出众人群的节奏，舞出一波热浪，一波波波的热浪。You got me begging now, you got me begging, you got me begging. 跳舞将要有 party, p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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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arty, it's party. 全力释放自己 ，just go go go, just go go go, just go and go. Sweet reach on the floor. 谢谢。Wow, 我觉得你身体每一个关节。都有节奏，你刚刚不管是 wave 或者是你在唱的时候，里面的节奏都非常的有力，而且准确。好的。哇，我很讶异，因为其实甚至很多动感歌手，他在动他的胸或动他的腹部的时候，一定会抖到喉咙，你没有哎。那桃子姐给你一个通过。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形象也很好，原则上我是一定要让你过的，但是我要让你待定。本来想要让你爽一下，但是在今天早上有另外一位舞蹈老师也表现得不错。我先给你一个离开。我送给你当时通过，但是呢，你会。在待定的时间里面等待我们最后的决定。谢谢老师。吴杨楚、段新瑞待定。至此，成都唱区所有选手比赛完毕，共有16名选手待定，3位评委开始商议决定最后的4个10强席位的归属。
没有一首歌的时间，就是半首歌30秒，就老师直接宣布啊。这个有你吗 ？Oh my god！ 带领反而是给我一个又一次登台的机会，挺好的。好的，我们今天待定的选手有16位，我们再度请他们回到舞台上。因为你们都知道，今天我们已经有6位晋级的选手了，我们现在手中只有4个晋级牌。那么4个晋级牌在你们当中，由我来先宣布，第7位晋级的选手是。宁桓宇。忘却是脸盲，后退是寂寞。我把这个第8个名额的晋级给予，则让楠木甲。阿拉强者哟。接下来在台上有14位选手，我们只有2个名额，我们选择的是杨洋，恭喜你。给你最后的疼爱是说放开，不要一张双人床中间隔着一片海。就是你们让我们讨论了这么久，我们还是没讨论出结果，我们选出2个 PK， 所以被念到名字的还不要高兴得太早，因为你只是有一个机会有可能拿到门票，但这个机会你要好好把握了。吴阳楚，往前一步。另外一位要跟你 PK 的是段新瑞。好的，因为你们两位也让我们很难以抉择，所以只好各显神功了。他消失的100天，你没了笑脸、yeah ，偷偷躲在家里面，怕邻居看见。你永远不懂我伤悲，像白天不懂夜的黑，不懂那心事。小朋友，你可能忘记了一个问题，把你跟。这位朋友放在一起，放在一起是要看你们的舞蹈和唱跳，唱跳，所以你现在自废武功。好。我们刚刚做出一个决定啊，其实不相上下。接下来呢，我会公布下一位。OK， 那最后一个晋级的名额是吴阳楚。恭喜吴阳楚，恭喜成都十强荣耀诞生。八方的英雄好汉，我们再次给他们热烈掌声鼓励，谢谢。
好多作品，我好多歌你没有听到。你的唱法叫赖了吧唧。也有人叫蔡国庆，那怎么样 ？Baby, what you doing? Where you at? 你想三个电视啊？咋了？北京把你弄成这样了？是这样上来，你有什么企图？你是闷骚型的快乐男生。早忙的路上，他要比许巍之前成名该多好啊！我一听那歌名，我立马回了。Only one, take one, that's you。哇！那数的数的数头。代表代表在一二三。1, 2,